新闻继续来看，是打造人文城市，甲市政府文化局特别找来在地的木艺师、陶艺师，打造着二十套泡茶的桌含茶具，并举办七张厝的鱿鱼茶、桃木茶席展活动，在首张厝上在文化创意园区来登场。规早起走现场的市长吴明辉，一来到现场就感受泡茶、饮茶的人文气氛。真的是人间天堂，我觉得很感动，而且在这里不只是你身体很舒服，那个心境整个都放松了，我觉得真的很感动，很感动，人间天堂。这个是嘉义市文化局在文化创意园区所举办的鱿鱼茶、桃木的茶席展活动现场。市府表示，阿里山果是全台重要的饮场和茶场，这两种产业在嘉义发展过程当中扮演重要角色。这回是特别邀请嘉义在地六位的木艺师和六位的陶艺家来打造二十套的泡茶桌啊和泡茶工具，并在展览期间每礼拜六礼拜来举办着品茗茶会，算是发展人文城市的特色，也推广茶的产业，推广我们的茶叶，让很多的消费者知道我们大阿里山的茶。因为我觉得旧酒厂是一个非常有文化的地方，所以在这么有文化的地方哈，把我们的茶、陶以及我们的木做的家具做一个结合。其实这几天我都非常的忙，但是我走到这里的时候，我不自觉整个心情都放松下来。其实我觉得现在要推广的是这样的一个生活美学，也就是我们不必很严肃的茶道，但是我觉得把这种茶融入在我们生活当中，这种生活茶的感觉非常非常的好。你在上午开展茶会当中，特别安排演员的表演，以增加的现场艺术气氛。包括市长吴明辉、副市长李世林、李伟高玉林、江义雄博士，以及受邀参加的故宫院长周公显，也拢到场坐咧泡茶，来放慢生活脚步，享受茶道所带来的美好。我想能够让他有更多的设计跟创意感，甚至呢更好的一个文化气质融入其中，这真的是不同。所以其实嘉义地区本身就有非常好的艺术文化的老师们、前辈们，他们在这边不断的发展，所以我们运用了在地的茶、在地的陶艺，再加上我们在地的木雕，能够把它融为一体。今天的我们文化创意园区真的与众不同，所以我想在这一段期间鼓励大家一定要来到这里。就是我们这些茶农怎么样把这个茶再做提升，怎么样把这个茶变成生活它的一种艺术，那我们在嘉义都看得到。登记是对七月二日到八月二日期间，总共开放七场的茶会，让民众报名参加，都是要搭配不同的乐器来演奏。其中同特别的是八月四号暗时的与胡子共鸣茶会，是主办单位出来嘉义地区的胡子型男来担任泡茶茶人的角色，只开放女性民众参加，由于参加的民众咱上嘉义文化创意产业分区的网站来查询。这是新闻客家红嘉义市采访报道。